各位听众好，欢迎来到一本正经财经新闻。我们的 slogan 是轻松讲透每日财经。今天是2026 February 23D 美东。一句话总结，市场被两件事同时吓到。AI 要把你饭碗端走的恐惧，外加关税要把你成本抬走的不确定。我先替普通人翻译一下，昨天还在研究怎么变富，今天先研究怎么别被吓穷。你说 AI 颠覆我还能理解，关税不确定性一来，连我买个咖啡豆都像在做宏观对冲。今天我们挑4条最能影响你钱包的。第一 Anthropic 发行工具 IBM 据说出现25年来最大单日跌幅。第二，私募信贷市场被流动性问题敲警钟，规模约1.8万亿美元。第三，关税不确定性让股跌债涨的戏码回归。第四，按揭利率跌破6%，接近2022年以来低位，这条是今天唯一的温柔一刀。来，先讲最刺激的 IBM 怎么就被 AI 吓到跳水？它不是老牌科技巨头吗？怎么一听到 COBOL 现代化就腿软？新闻点在这， Anthropic 说它的 Cloud Code 工具能帮助现代化 COBOL 这类老语言长期跑在 IBM 大型机生态里。市场的脑补是，如果 AI 把老系统改造变成更便宜、更快、更不依赖原厂的活，那 IBM 的护城河就像被开了个后门。于是出现了所谓 AI Scare Trade， 相关软件、支付、交付类公司也被拖累。IBM 更是被形容为25年来最惨的一天。也就是说，资本市场的逻辑是，以前你靠我懂 COBOL 收费，现在 AI 说我也懂，你就从稀缺技能变成可复制成本。那普通投资者怎么不被这种情绪带着跑？给3个可操作的框架。第一，看收入结构，公司到底靠人力小时费，还是靠平台订阅加粘性数据？ AI 最先挤压的是可替代的服务费。第二，看客户切换成本，银行、政府、保险这种核心系统迁移不是点个按钮，周期以年计。第三，看利润表里的防守项，研发投入、客户留存，以及是否能把 AI 变成自己的提效工具，而不是对手的武器。情绪可以一天跌11%，但商业迁移通常没那么快。那第二条更金融内行梗一点，私募信贷1.8万亿美元市场被谁敲警钟了？我听到不给你按季度赎回这种话就很紧张，这不就是把门一关，告诉你别急？核心新闻是 Blue Owl 关闭了一个偏科技的基金的定期提款赎回机制，开始卖资产来回款，这引发市场对私募信贷流动性承诺的担忧。很多产品给人的感觉像是收益像私募，流动性像公募，可一旦底层资产不好卖，或者估值要重定价，门就可能关上。报道里甚至提到有人拿它跟2008年前的某些结构做类比，当然不等同，但提醒你别把条款当广告。我懂了，你以为买的是随时能下车的长途大巴，结果发现是观光缆车，到了山顶才告诉你风大先别下。那普通家庭如果碰到这类产品，最该问哪3句话？3问走起。1、赎回频率和闸门条款是什么？有没有暂停、延期、按比例支付？2、底层资产是什么？直接贷款、夹层还是更复杂的结构？3、估值怎么定？是市场报价还是模型估值？再加一句冷幽默，如果销售强调稳，你就把稳翻译成我也不知道出事时谁先跑。好，第3条，关税不确定性又把市场搅起来了。每次一提关税，我就感觉股市像在看天气预报，
不是下雨，是下政策。市场表现的典型组合是股票下，债券上，风险偏好被压。报道里提到 tariff uncertainty 持续影响情绪，交易上容易出现 sell risk buy safety。 对个人来说，关税的传导路径很现实，企业成本、通胀预期，再到利率与估值折现。你不需要预测每一条政策，只要承认政策是波动的来源之一，而且会反复。那给个中产可执行版。我不可能天天盯白宫、最高法院、海关税则表，怎么做配置才能不被政策新闻当乒乓球打？3条：第一，用资产分散对冲叙事，别把全部仓位压在同一条宏观剧本上。第二，控制杠杆和现金流压力，政策冲击往往先打爆高杠杆。第三，给自己设新闻免疫系统，比如每月再平衡一次，而不是每条推送都交易一次。你要做的是纪律，不是预言。终于轮到今天的人间喜讯，按揭利率跌破6%，还说是2022年以来低位附近。那问题来了，这是买房信号，还是先别激动，可能还有坑？报道要点是，利率下行与经济担忧、债券收益率回落有关。对家庭的操作清单，我给4步：一、先算月供差额，再谈情怀。利率每降1点，现金流改善是实打实。2、想再融资的，盯住 closing cost 和 break even 回本期。3、准备买房的，别只看利率，还要看房价、库存以及你自己的工作稳定性。4、别把低利率当免风险，它只是让你更容易做错更大的决定。总结一下就是，利率降了，你可以更聪明，但你要是飘了，也能更快翻车。那今天4条新闻串起来，我听到的关键词是 AI 重估、流动性幻觉、政策波动、现金流机会，对吗？非常对。我们用一句相声式复盘收尾。AI 负责拆你护城河，私募信贷负责锁你车门，关税负责晃你方向盘，房贷利率负责给你一脚油门。关键看你是去上班还是去翻沟里。喜欢这种把新闻讲成可执行清单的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转发。评论区留一句，你觉得下一轮 AI 恐惧交易最可能先砸哪个行业的估值？我们下期见。最后加个创意互动，你在评论区写下你最担心 AI 替代的一个岗位和你最看好的一个新机会，我们一起做个民间版职业与资产配置占卜表。不许写替代我老板，写了也行，但记得先匿名。关注一本正经财经新闻，我们明天继续轻松讲透每日财经。